守着，我去看看。好，大当家的，大当家的，怎么回事？少爷不见了，不见了啊！嚷着要打鬼子，我没让他来，结果他就跑出来了。我到处都没找到人呢。快点，你们俩是谁？天天抓了大志。啊，少爷，孙子，孙子，大志。趁机射击。 停止射击，识相的赶紧投降，要不然我一枪打死这个孩子。爹，我杀了四个鬼子，<爹>没给你丢人吧？大志，你给我闭嘴！王司令，你儿子胆子大大的啊，<laughs> 像个男子孩汉田忌，你敢动我儿子一根汗毛，我就毙了你！退。你居然敢威胁我啊！哎 还不自己睁开眼睛来看看，现在眼前是个什么形势？天天，你到底要怎么样？吴耀德，你少给我废话，出来给皇军磕三个头，也许我会放你儿子一命。你倒是说话呀，你哑巴了你？ 别过来！别管我，杀光他们！好、啊，好样的啊！吴志成，你出来凑什么热闹啊？啊！这孩子是你的还是吴有德的？少他娘的废话！你把这孩子放了，咱光明正大的打。推！呃、行，让我放了他没问题。你让他给我磕三个响头。 先拿文书记印来跟我换，要不然我打死他！磕头就磕头，磕呀、啊！你们都给我站住！爹，别管我，杀光他们！给我站住！要不我开枪打死他！你，你站住！啊，要不我打死他！ 你就拿不到文书记印了！你你你你，少爷快闪！啊 顺子，顺子，顺子叔，顺子叔，你不要死啊！顺子叔，顺子叔，你不能死啊！顺子，顺子叔，你不能死啊！顺子叔，太叔，不许、啊、我休克。 的等等，谁啊、他你出来干什么？我怎么交代你的？你让我保护好我娘，你这么做了吗？行了，大当家的，你听我说，大志能回来就不错了，你就别责怪他啊。德行在，带大志回去，是,是,是,是去保护你啊 小心，低头。 gül <laughs> 守住阵地，防止鬼子再攻回来。都撤回来！回来，回来！别追了，快回来！回来快！<来>快！们我メラ你しゃべた。半日間的この風船を攻今も時間切れ了大将、橋を攻めましはもうすぐですよ。 そうですロケットを上げろ多分十分器つかねえと夜までも無理なんだ分かるかはっ、うん 等下我们先撤，这里地形我熟，我掩护你们。好，快动！对对对！陆连长，大住，打的鬼子要从那边追上来了、啊，乡亲们咋办？各位乡亲们，鬼子马上要打上来了，你们大家还是赶紧撤吧！ 今天只要我吴有德不死，这黑风寨永远是你们大家的家。大家赶快撤！我们撤，我们撤，撤吧！大当家的，事已至此，带着乡亲们赶紧撤吧。好，乡亲们，我们走！哎、快，stop, stop. 快<跑>，快走！ 嗯娘，大志，你没事吧？娘，我没事，你真棒，你也杀了一个鬼子，是娘杀死的吗？当然了，娘，我带你出去吧，咱去找我爹。 好、啊，走哪边？娘，走那边。啊、哦，快走！你找我，你个啥？啊，怎么了？娘，外面有好多日本兵。走那边。 怎么办？我们地形叔跟他们拼了！ 我扶你起来,来。我没事，大志，你没事就好。我没事。 要不这样吧，你放下枪投降，我在连队长那儿跟你求个情，他说不定一高兴就能放你一马呀。要我投降，绝不可能。那你就别怪我了，吴司令。哎，快,快！别开枪！别开！出马。魏<卫>国。魏国。你们快去找大部队，快快。好，走。 嗯。Hmm. 接收到了！何队！全体！全体！天英，全都上来了。对，景惠，你带二排去警戒。是，其他人跟我来。走吧。